我们公司老板是夫妻的，老板负责谈业务，老板娘呢就负责行政财务。哎呀，不好意思，我家里着火了，我先走了啊。不好意思。哎，恭喜你啊，初试通过，周末来参加复试啊。我们每个月25号发上个月的工资。我们签的是劳务合同，不是劳动合同。我们工作时间都比较有弹性。我们是狼性文化。我们公司都是年轻人。他这个很难，小吧你这。你遇到个大喜事儿啦！你有喜了。水泥墙，不要蔑视这个女人，不要见她，不要蔑视她，不要跟她说话，闭嘴呀！不要认可她，不要猥琐偷笑，不要猥琐偷笑啊！不要接，不要打开，不要接受她的礼物，那是噩梦啊！水泥墙，不要跟她肢体接触，不要跟她握手，不要握手，不要吻，不要吻。不要偷笑，不要搞基，不要跳舞，不要舞绸子，不要舞绸子啊！我喜欢的啦！哎呀，这样谁呀？谁打我？谁呀？嗨，你哼个的！我跟你讲了100遍了，让你不要卡点下班呐！整个公司就你一个人天天违反规定。我到点不下班，我留在这干啥呀？你给我发加班费呀？我是方便面啊，加量不加价。那我还没有下班，你好意思下班吗？你的良心不会吞吗？保洁阿姨天天最晚下班了，那也没见着你给她发公司股份啊。哎呀，你眼里还有我这个老板不了？我是来上班的，我眼里有活就行。你以为我是来当宫女的，还得眼里有你。你究竟把我摆在什么位置啊？老板办公室啊。你到底把我当什么？中灯。哎呀，怪不得我给你发消息，你一条也不回呀。你凌晨2点给我发消息，你以为我是机器啊？我不用睡觉啊？那我要给你分配工作任务啊！你凌晨2点给我分配什么工作任务？你是让我上山盗墓啊，还是进村偷鸡啊？哎呀，你现在什么态度啊？群消息你也看不见？咱们一共3个人，你建了50个群，那你就跟那个便秘似的，一天天囤气儿是这么多。要不呢，就把你这个囤气一次性给放了，要么就憋回去。哎呀，你气得我血压是个标，卵心是个秤啊！你有本事再说一遍。我偏不，那摄像机都录下来了。你想听呢，你回去慢慢欣赏。我要下班了。还点头，你还？你是我见过最 low 的中灯儿。快点，我气愤到了！我的妈呀，我强总，为什么不交日报啊？我忙着签单搞业绩，哪有时间写日报啊？你放囤气，你不写日报，我怎么知道你工没工作啊？我写日报哪有时间工作嘞？哎，你这是开公司还是开报社？天天日报、周报、月报，让你写个日报能耽误你多长时间呢？强总，工作忙的时候没时间写日报，工作不忙的时候我没有东西写日报。
公司除了你，我们一共就3个人，那工作什么都是你不知道，你不知道啊？我觉得公司最应该写这个人是你。闭口！你吓得我狼姐是个蠢女，我都忍不住要怼她了。要，强总这样是为了公司好，是为了整体工作进度。大家都写，就你不写，就是你工作态度有问题。我态度有问题？你天天溜须拍马、弄虚作假、搬弄是非的都是你。哎，你是来上班的，不是来当狗腿子的。就算你是小官，你也要写呀、你忘了我的话了吗？公司规定人人平等（括弧除了我括回来）。你今天说的话，明天就忘；上午定的方案，下午就要改。哎，说话跟放臀期一样，耽误时间。哎呀，我今天我非要跟你打一架！小野，我快横个的。作为老板，一直以来我老是被你怼，我一点面子都没有。你今天要是能让我怼2句，而且不还嘴的话，这个黄金我就送给你。真的，你答应了？啊，那你不能还嘴啊！137，你横个的，做个文档，间距也不调一下，你不知道细节决定成败吗？要学会抓大放小，别给我抠那些没用的细节啊！你做个方案，你还没做完啊！你这慢慢吞吞的，你可没别的没事。急什么急啊？慢工出细活呢，欲速则不达。哎，你干什么？桌上乱七八糟的，什么都有。你真以为公司是你家？我们要把公司当自己家一样。你凭什么录我的音呢？我言出必行，你可以把我的话录下来。我不玩了，小野，我向你道歉，你把黄金退给我吧。一犯错就知道道歉，如果道歉有用的话，还要警察干嘛嘞？哎呦，你这个废物啊！公司能不活吗？我的妈呀！我头快被自己怼了，这受不了！我这今天一定要上去啊！我一定要上去！我一定！我妈呀！我这个人最恨走后门的了。要不是看在你前男友的后爸是我房东的前夫的份上，我今天根本就不会让你进门的。我明白，靠关系进门，靠本事牛人。你这个上面怎么一堆的什么发的 KFC 看的证啊，什么诊疗卡呀，驾照都来了，这什么鬼嘛？技多不压身嘛，将来能替你省外包费。这是我前男友的后爸给您带的悦心童的水墨电子书，无蓝光频闪，纸质书的质感，方便携带，让阅读触手可及，超轻薄加全场景磁吸，专属 APP 和云端同步。我不是正经的人，我不是不正经的人。我现在就开始考你，假如我和客户一漏掉到水里，你先救谁？谁离得近救谁。哎呀，你连给你发工资的老板你都不优先救啊你啊！公司讲究职场优先，我要是纠结救谁，可能2人都被淹死了。公司叫我来是解决问题的。有点意思。假如你有超能力，能让全世界同时做一件事情，你想做什么？让全世界闭嘴3秒。为什么？因为全世界99%的内耗都源于废话太多了，闭嘴干活，世界就清静了。把这支5毛钱的破笔卖给我。上个月，一位行业顶尖大佬用这支笔签了800万的订单，你要不用他签个字沾下财气？这个后门没反应还挺快。你上一次撒谎是什么时候啊？在别人下不来台，为了维护他体面的时候。如果你去公司，我天天开会指着你鼻子骂你怎么办呢？你愿意骂我，说明我还有被压榨的价值。要是你连骂都懒得骂我，那说明我真的该滚蛋了。你最大的缺点是什么？我以前太追求完美了，但现在我变聪明了，只抓能直接变现的重点，绝不搞形式主义。最后一个问题，你觉得我会录用你吗？跟您聊了10分钟，我已经赚了。至于录不录用我，那是您的权利，我不做越级的揣测。去把这个水墨电子屏，下一本那小子真帅，明天拿给我，去报道吧。微臣告退。我爱后门妹，我爱死后门妹了，好羞耻。你不要以为你很懂我就可以为所欲为啊！我混了那么多年，也才做到前面2个字而已，下不为例啊！去我办公室把方案拿过来。好，你看，还有我的烟、打火机、水杯、充电、大飞。哎呦！
真牛逼！别打开！强总，像我们三高，情商高，效率高，智商高，凭什么不给我们涨工资啊？这样吧，我们玩个小游戏，你们只要能重复我5句话，赢了，我就给你们涨工资。那要是输了呢？你们就给我100，意思一下。来，猪，哼个哒的猪，哼个哒的猪，哼个哒的猪有几条腿？4条腿。哼个哒的猪有几条腿是一句话。你看，我来。猪，哼个哒的猪，哼个哒的猪，哼个哒的猪有几条腿？哼个哒的猪有几条腿？错了吧？没错啊。错了吧？也是一句话。哎呀，你来。准备好了吗？好了。最想做的事就是在沙滩里面说拜拜。强总，我想了解一下你这芒果是怎么削的？怎么削一半留一半啊？谁教你的？哎，强总，我去接下甲方，你等下记得把我买的芒果削下，记得不要全削了，削一半就行。我好歹是个老板，我办事你还不放心吗？那我走啦。强总，你还是去拉屎吧，去做你擅长的事。有什么注意事项吗？鉴于你身体还需要营养，你在厕所拉一半就好了。我当销冠这么多年，你是我带过最差的一届老板，客户都被别的老板抢走了。我回来的时候还跟那些不三不四的总理这个大牙在那笑，我都替你丢人。那我是正常交朋友啊，谁还没有个朋友圈之类？小手手放好了，小腿腿并拢了，小嘴嘴闭上了。我看你纯是被那些不三不四的总给带坏了。我现在开见别人家销冠，我都不好意思打招呼，都知道我带了个不成器的老板。谈好的合作我就出差3天，让你给整黄了，方案又在那给我瞎改。那你在外面出差，我又不方便给你请示。那我可以用向日葵远程控制软件帮你做啊，一款免费好用的国民远控软件，可以随时随地免费远程电脑。哦，有那么方便吗？非常方便，不受地区品牌和系统限制，功能丰富，新增了端口映射功能，性能强大，可以实现从开机到远程的全流程远程。那下次我有项目就和你用向日葵远程。小手手放好了，小腿腿并拢了，小嘴嘴闭上了。下次有项目还该给你呀，这么多年的脸我都给你丢尽了。你记住，你这老板不是给我当的，也不是给员工当的，你是给你自己当的呀。你当的再好跟我有什么关系嘞？你退休了是你自己享福，你现在不好好努力喽。你退休了，别的老板都一样天年，你就背着那高额贷款睡瞧不吗你？我有房子，你有房子你不好好努力，早晚赔进去，这2年赔的分批不剩的还少啊！你别等到时候后悔，现在没有好好用功，你老了连保健品都买不起。中年只有一次，你错过真的没有了，水泥墙。我知道了。你回去写1000字检讨，明天早会当着全体员工的面当面诵读，明白了吗？明白。把简历我看一下。没有简历。你简历都没有，面个臀的事啊！你不问问我对你公司了解多少吗？你对我们公司有多少了解啊？从没听过。你是来查垃圾口味的呀？你不问问我什么学历吗？你什么学历？小学函授。怕你哼个的吧！上回一个北大的要来应聘保洁，我都没同意哦。你还没问我工资多少？1800有了。至少18000。你小学都没毕业，你好意思要18000呀？你有没有特长？我有特长啊。你有什么特长啊？一天贴近你的心，你开心我。哎呀，你这个狠婆子，你搞得我都懒得回去呀！你给我出。你也没问我工作时长啊。你未必还愿意连续工作48小时。
不可能，有事我就来，没事别烦我。哎呀，你这个混婆子，我真的想跟你打一架呀！你是不是想来我这里跑业务啊？不拿底薪时间自由，用业绩说话呀？跑业务多累呀，我才不干嘞！那你给我滚出去！我要当法人。对不起，刚才我的声音是不是太大，吓到你了？别离我那么近，见不见？我好喜欢你的长发，我现在带你去报道啊！嗯哼。一天走不完的路，我们俩戴手套。把书换成包餐，这样的话晚上还能吃一个手撕包餐。把手机换成冰淇淋，这样小碎了还能直接吃。把平板换成碎碎果，这样板砖冷湿了还能浇火。谁跟你的担子？偷偷去谈客户，人家客户问的是手搓经济，你给人推销了1小时的自动麻将机。那是他 out 了，现在谁还手搓麻将哦？我求你了，别去丢人现眼了，行吗？哎，还有啊，你去谈客户能不能洗一下头啊？不是头皮屑。还好吧，只要足够油就应该看不太出来呀。你这还看不出来？我上一次见这场景还是去年冬天在长白山山顶，你洗没洗头？确实太忙了，有几天没洗了。头皮痒的心都碎了，刚一洗完就又有料，撩起头发手颤抖，雪花飘飘却乱逃。喂，倒嘛，喂，多倒点好滋养。这是什么洗发水都洗3遍了在海洋。和你说了300遍了，洗发水要换新清扬，有些不会再反复，3天不洗也清爽。哇塞，这清扬洗发水太棒了！新清扬活力运动洗发水焕新升级，能从根源有效清理头皮，洗完后感觉头皮在氧吧里大口呼吸，还能从根源恢复头皮健康，让头屑彻底消失，头皮清爽了，整个人都清爽了。哇塞，太好了！最重要的是洗完可以3天不洗头啊，随时随地可以见客户，拿下生意轻轻松松。还笑？很好笑吗？前2天带你见的牛老板你还记得吧？刚破产。你不要以为现在生意很好干，你觉得轻松那是因为全公司的员工在负重前行，拉着你跑，没有员工你算什么？就你这还在这捣乱。那没有老板哪来的员工嘞？那没有我你们都得失业。没有你，我们换个老板照样打工，都是发工资，给谁干不是干啊？没了员工，你连个视频都拍不会，谁会请你去演出啊？干了这么久了，哎，你有自我精进的动作吗？你有整理可复制的方法论吗？你有提炼一套完整的工作流程吗？我们辞职照样可以带着我们的工作方法、表达能力，甚至是积累的客户，找一个地方继续挣工资。你嘞？你没了员工你行啊？利用劳动人民剩余价值的资本家，你还委屈上了？我知道错了，这是最后一次啊！以后业务上的事你再碰一下，别逼我撕爆你。你愿意跟那些不三不四的总玩嘞，你就去玩去吧，我也不管你了。你以后只要别来公司就行，行吗？凤姐求你了。我下回再也不敢了。去吧。强总，跟您汇报一下公司上个月业绩。哎好，那你慢点说啊，因为我有健忘症。你有健忘症？我没健忘症。哦，公司上个月净利润是1万。好，几万？1万。好，几万？1万。好，几万？1万1万。好，6万。哎，不怎么又6万了？你刚说的了，1万，6万呢？像我都取出来，摆在我桌上，我数钱玩。不是我哪儿你去给你搞6万啊？我刚跟你说的是1万。啊？你刚跟我说过话吗？哎，这是哪里啊？沈强，你坐我位子上干嘛？我不知道。你是老板吧？我不是老板，你是老板。你这么说，应该你是老板。我不知道为什么就突然就坐在这里了。你快出去干活去。哎，好的，老板。老板你坐。不好意思啊，我不知道怎么鬼使神差。对不起，老板，我出去了。哎，啊，你刚刚说公司赚钱了？赚多少？那我应该说的是好像6万。你赶紧都取出来给我放着。好的，老板。哎呀，原来创业这么容易。喂，聂组长。啊，我听说你上吊了，你吊在哪？那个你不是你生在哪生啊？你
升了个什么东西？不是，我就是说你现在是个什么玩意？不，那个什么职位啊？副处长。那我以后是不是可以叫你聂处啊？那个聂副处长啊？不是，就是恭喜。我们大家就盼着你能够当的副那个处长啊。我的意思就是说，正的副的都是一个半斤八两啊。那个对，正的不也是副的升的吗？对，是啊，我知道，我不耽误你开会了，你一会儿还要上台辞职，致辞啊。一会儿那行，一会儿那等你下台，等你下来，我们再吃饭啊，就是给你庆祝啊，一块啊，我们都聂组长，我听就今天不是这电话没别的意思，就是我就是想祭奠你，不是我惦记你你不说了是吧？你要挂了是吧？好，您安心挂了，这聂处挂得快呀。态度不行，能力不行，没用心，没重点，一点都不合群。哎，你看那部电视剧了吗？哎，我好喜欢你。就知道搞小团体，一点都不注重仪容仪表，一点心思都不放在工作上。这个我帮你看一下。自己工作做完了，那么闲。不好意思，我现在有点忙。一点团队精神都没有。您说的对。一点主见都没有。但是我觉得吧，思考。一千降低你的心，你将心，我安心。一张是我画的饼，你永远无脑地相信。一封口水举报信，你判刑，我安心。1、2、1，你全部都改姓，我带你老婆去相亲。大飞来了，是这样，下个月去深圳演出啊。深圳这个市场呢，我很看重啊。我今天跟你提几点要求啊，你记好了，因为我有健忘症啊。你有健忘症？我没健忘症。你继续说这个是吧？都记好了噻。强子，你什么都还没说呢。对提几点要求啊。第一点，要不断提高艺术性。好。第二点，要不断提高艺术性。强总，您这个第一点和第二点一样啊？那怎么一样呢？我刚刚明明说了2点不同的内容。2点都是不断提高艺术性啊。不断提高艺术性是我刚刚说的第2点啦。第一点也是这个。第一点怎么肯定不是这个啦？那第一点是什么？第一点是大力开辟广州市场啦。强总，我错了。你有健忘症你就记下来嘛，就写清楚嘛，就不会忘了嘛就。你看这被你搞的。说第几点了都？第3点。第8点。强总，我实在受不了了。这怎么就第8点了？你除以4还少一个呢。我刚刚讲了半天，讲到口水都快讲干了，未必还没有讲到第10点吗？这次演出严格按照我的要求执行，你漏一点，老子扣你工资。出处。老板，我们演完回来了。回来了。广州演出圆满成功，演得好是吧？干得不错啊，大亮。那个老板演出费什么时候结一下？演完了就去结啊，去找交易领钱了。这不错，这年轻人。我怎么记得好像我接的深圳的演出啊？看电影去，去看那部今年票房最高的那部电影，什么？射雕。你沙雕，没票房高吗？武侠最高啊。那没用，不好看啊。那是就是那部大制作电影蛟龙行动。你脑子有洞啊？这电影泄密了，我们看了不泄密吗？真的是。那哪个啊？就是那个啦里面有个角色哪吒，你知道吗？封神。你真是张兰、汪小菲玩抖音，你彻底疯了。意思吗？我再给你最后一个提示就是现在他正在冲击国际票房榜单的那个动画片。你早说呀！什么？熊出没。
你吉祥，哎，你辛苦，平身平身，微臣告退，忙去吧。张总走，哎走。哎，怎么？什么怎么？你迟到半个小时怎么？就你话多，你怎么还不死啊？啊，这都快中午了，发个1500来都不来了。啊，这零5后现在真的是一个。宣布个事情啊，最近大环境不好，从下个月起工资降半啊。可以啊，那公司降一半，我就只干一半的活呗。那你这个00后怎么一点情怀都没有啊？你能干就干，不能干就出。你这个老板能当就当，不能当就辞职。哎，你这什么叫你？降一半就行，我只上半天的班，12点了，下班。哎，小野，强叫强总，薪资降半，只交一半。昨天卫生你搞了吧？我那桌子怎么只擦这边没擦那边呢？薪资降半，只擦一半。我让你拿的快递来。拿了。你好。还有拌面嘞？薪资降半，只拿一半。我忍。把上个月票房数据统计一下。强。哎，对，我习惯了。账上钱怎么那么少啊？上个月那个订单不是有88万吗？我只收了甲方44万。你哼个的，为什么？薪资降半，只收一半。他喵的，一天给我打几百个电话，公司转不动了是不是？哎，不是说公司离了谁都能转的吗？怎么离了我转不动了？他们一天就转不动了？哎，你笑什么笑？还有你，一大清早给我发几百个短信，哎，这个客户哪里买票，那个客户演出地点，哎，你没有手机吗？你没有客户微信啊？你知道给我发消息，你知道给客户发消息啊？你这个手机能用就用，你不能就你就只去拿去换个不锈钢盆算了。还有你，哎，这个破剪辑，那水平这么低，天天在这丢人现眼，你一个月那么高工资，你会不会剪视频啊？你是剪辑还是我是剪辑啊？啊，这个视频怎么剪，那个标题怎么加？你不会你就回去重新学呀你。还有你，最没用的就是你这老板了啊！天天跟些不三不四的总在一起开会喝茶，哎，一天打几百个电话，这个怎么打电话？哎，我把你送到那个园区打电话行不行？一天打几万个，少一个电死你那种。这他喵的把你们都辞退算了，我一个人上班。啊，这个也不会，那个也要问，你们全部回去躺着吧，我一个人上班。搞什么鬼？好了，小野，做事，快做事。哎呦，颠得我肚子痛。哎，小野，厕所怎么走啊？这一回火柴把周围全照亮了，脑袋出现在亮光里。我们老板真是个变态，昨天给他送文件，他说我腿白。你哼个的，你那腿白长了，客户来了不知道迎一下，还说我眼睛好好看。你睁开你的眼，好好看看，这是去年的报价单，今年是这个价吗？今年？他说满脑子都是我。啊，我这满脑子整天装着你那些破事了。他说看到我心跳就加快了。哎呀，我这个心还气得快跳出来了。还说要娶我，他气得我真想取你小命啊！啊，他有说过要娶我啊？那真是超乎我想象的变态了。我们还是小心一点吧。哎，大飞小心啊！我不嫁！越来越好，好也多，人越少。姐，我为什么不带奶茶？带了。加柠檬了吗？加了。隔夜了吗？隔了。饭店订了吗？订了。出门洗澡了吗？洗了。
用洗发水了吗？用了。内裤洗了吗？洗了。袜子呢？也洗了。桌子擦了。地拖了。衣服晾了。垃圾呢？倒了。碗刷了。快递取了。拆了吗？拆了。谁的？我的。为什么不是我的？那我就看得见山了。黄吗？你问二环内的还是二环外的呀？二环内。二环内没有。二环外呢？也没有。那有车吗？你问油车还是电车呀？油车。油车没有。那电车呢？也没有。那你说两次干嘛？你直接说没有呗。那黄河车我以前确实买不起嘛。那现在呢？也买不起啊。有病吧？你问脑壳还是男科？那不是，男科是最近才有。那脑壳呢？一直都有。小莹啊，上次交你一半的心呐，是我哼个的啊！我决定下个月起你的工资翻倍。谢谢强总，我会加倍工作的。好。哎，小颖，强总总，你叫强总就行。工资翻倍啦，称呼也要加倍。哎，那个销售部那个10个人招好了吗？哦，早招好了，我招了20个人。你招那么多干什么？工资翻倍，工作加倍。哎，你哼个的，上回那批道具怎么付了8000块钱，不是4000块钱吗？对呀，工资翻倍，工作加倍呀。强总总。小颖啊，那个什么，你帮我去接下我崽了，我要赶个东西。哦，好。这是我崽吗？我怎么看着像我爹呀？我崽才9岁嘞。正好啊，他18岁。你这个18岁的回来干什么？工资翻倍，工作。什么东东啊？你入职5年，今天第1天来公司啊？我入职第1天就被派到漂亮国出差了，整整5年，这是我第1次踏进公司总部的大楼。什么？那你这5年在外面搞什么？入职当天我就被派到甲方剧场检查设备，结果头1个月甲方就违约，说禁止我们演出，说长沙话听不懂。那人家都不要了，你干嘛不回来嘞？根据当时的演出协议，尾款没结清之前，剧组代表不能离开。他们既不想付200万的尾款，又怕我们起诉他们，所以干脆给我腾了个办公室，假装项目继续推进。那他们这5年给你发工资吗？肯定没有啊，这5年全靠我们公司养着，我每个月12000的底薪，再加上每天300的出差补贴，每月按时打款，1次都没拖过。我们公司很干的，就这么白白给你发了5年工资啊！演出部为什么不把你叫回来嘞？演出部精着呢，他们都知道甲方不想给钱，只要是把我叫回来，那200万的烂账就得算到谁的头上。为了不背锅，这5年经过了3次组织架构调整，他们都默契的把我从裁员名单上绕开了。那你今天怎么突然来了嘞？那边3年前就破产清算了，大楼都被法院查封了。我把我们公司的劳动合同贴在门上，一直当了3年的第3方留守人员，免水免电，我每天在里面吹空调接私活，拿双份收入。日子过得比神仙还舒服，你还那你还跑回来干什么嘞？你继续住着呗。上个月我突然发现没人给我打工资了，我找前同事一问，说我们财务部大换血，把我那僵尸账号的银行卡信息给弄丢了。你白拿了我5年的钱，你还想我今天给你补工资啊？你门都没有！你直接去劳动局仲裁吧。我不是来仲裁的，严格来说我都不算你们的正式员工。那你今天到底想干嘛？我今天是来应聘的，我看你们在招聘高级外派主管，我有5年新鲜的外派经验，履历跟岗位规则高度匹配。您看我这次重新入职，出差补贴跟福利待遇能不能再提高一点？